那这个呢开花呢就是比较味道比较难闻啊，但是春天它也属于 bulb， 就是球茎的，和郁金香差不多的，是球茎的。这个球茎呢球呢比较大一些，你种的时候在秋天也是在秋天种，秋天种的时候呢就侧着种啊，不要的只像郁金香那样的直的，因为它呢大就是一直的话有可能烂掉，所以呢侧着种它不容易烂掉。那么这个呢它叫做 crowning imperial， 因为它的开的花呢，你看它这个花束啊正好在叶子底下呢一圈花，就像戴着我皇冠一样，并且这个花的颜色呢是红的。那现在呢长出了花骨朵，它们的品种也是比较多，它也有一种叫做这个snake head， 因为它开的花呢像这个蛇的头一样。这个呢在这个春天呢它长出来比较早，而枝一粒的呢你看看上面红红的这个就是 lily beetle 啊 ，lily beetle， 像那个百合花，还有这一类的。那么新的叶子很嫩，而这个时候它们一出来，你看这些虫子好像就知道似的，马上就来了，嫩嫩的叶子，它们就吃了以后，然后它们就交配，然后就产生很多小的。所以呢，当你看到像百合也好，像这一类的开始长出新叶子。有天天的来看，看了有这些虫子呢，那么怎么办呢？用手捉不然的话，他们会把你的叶子，甚至有的呢，像莉莉百合花，它甚至把你这个花苞都吃掉这是要注意一点。然后呢，这个呢，crown imperial 呢，这种球茎呢，它也是会慢慢的增多的。我原来种的呢就是一颗，那么经过5年6年吧，它现在。长出七八个头了，现在每个头都可能开花，你看大的高的这些，然后底下呢又长出小有些小的头也会开花，所以它会慢慢的从这个中心往外扩散，这说明呢它底下呢可能就有小的球茎长出来了这个呢它呢不属于那种侵略性的，它长得很慢扩散的比较慢今天呢你看昨天去看呢还没看到这个lily beetle， 今天呢一天呢抓了能有已经抓了5-6个了这一点所以一定要注意，在春天的时候呢这些嫩花嫩草出来的时候一定要经常检查有没有这些虫子基本呢你不想打药呢就是用手捉就挺好，因为他们刚开始的时候还没有大量繁殖，你捉掉了就去除了。